性的意思是指说，我今天可能在看一个人的时候，他的表现可能包括说，啊，他是某某大学毕业的，他拿到的是什么样子的学位，然后他过去曾经有过什么样子的经历，他的长相像不像我的女儿，然后呢，他是不是跟我同一所学校的，他是不是让我想起了我曾经认识的某一个人。当你在看待一个人的时候，你有各式各样的声音进入了你的脑子里头，所以用人常会受到杂讯的影响。我们认为面谈其实是最客观的，但事实上它是杂讯最多的。那我觉得统统这样，因为你必须要去，你是跨国，而且其实你处理很多很多跨领域的人才，在挑选人才的时候，对你来说要如何的去排除这一些杂讯，而对你来说，有没有曾经因为这些杂讯而导致你的判断错误而造成重大损失的这些经验，那你现在回想起来的话，有没有提升他的判断能力的方法？用人不但是科学，也还是一门艺术啊。如果用错人的话，必须要去做出更正的这个动作或纠正的动作，其实都很痛苦。人是不完美的动物，因为人本身的不完美，你尝试塑造完美的制度，我从哲学性的根本上面去想的话呢，我认为几乎不可能啊。从宪法到刑法，不可能有所谓的完美的制度。但是我们也不愿意承认，因为就放任你这个不完美，所以我们就让不公不义的发生。我们来看一下人类社会，从用人到很多地方都还是努力的在防止错误发生。我回想起来，曾经业界非常有名的，在30年前 Sony 这家公司都是全世界的偶像啊，包含神颂也把 Sony 当作偶像学习跟追赶的目标。 Sony 曾经在很长的时间里面，在他的前任领导人是盛田昭夫吗？他不准应征者写学历，不准写学历，在业界非常特殊，而且被想要把这个面谈的公平性强调 emphasize 到非常的这个激烈的程度。也就是说，你是东大毕业还是你是这个清英大学毕业，不准写啊。所有的应征者必须用让考官面试官两层到三层，看你要用的是主管还是用基层员工，两层到三层的面谈里面，要大家不要凭先入为主的印象，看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然后就产生这个主观的这个感觉。他用这样子来让 Sony 的用人为才，那你要任用他，你打算问他什么问题来判断你要或不要呢？也考验着这个面试官啊。好，那这一套制度发展了很多年以后，盛田昭夫主导的 Sony 很久，到他离开之后呢，制度就停下来了。他们又重新回复到写履历表的时候，要把所有的一切都写上去啊。那我用这样的例子来举例告诉各位说，我们都还是不断的在发展一些技巧，一些管理方式，来防止自己的 bias 或者旁边的 noise 来影响我们做出不正确的重大决策。但是我也会举另外一个例子来讲说，在系统定义的相当不错啊，不是完美，是不错的时候呢，会有起起伏伏，但是我们要确保的是整个系统 on the right track 啊。我常常举例的是说，我们有人如果到 Las Vegas 或 Reno 或者大西洋城你会看到有一个人很幸运的，他押对了，他赚走一个很假设啦很夸张的$100万啊。那你会不会担心这个赌场或旅馆 casino 就倒掉了，明年就不能陪你娱乐了？你不需要担心啊。因为那个几率的设定呢，像 Las Vegas 的话跟 Reno 是Nevada 的政府州政府，他在设定公式的时候已经设定你 Blackjack 偶尔有人会赢$100万，但是保证100万游客来了之后呢，赌场永远会是60:40这样的比例，让最后州政府有税收啊，让州政府有税收啊。
所以我们在制定整个公司的决策跟制定用如果公司只有一个人，那就赌得很大。如果我们公司有100个人，你如何制定出一个用人的策略跟技巧，让偶尔有一两个很夸张的人替你带来业务的失败或保险理赔的金额的判断错误。但是整个系统可以确保的是你永远会有类似60、40的机会。好，我想这个是行之有年的。你可以去批评个别的保险员会做错误的理赔判断，你可以批评个别的医生可能给错药或开错刀都有可能。但是如果说整个医院系统或整个保险公司系统没有办法应对刚才讲的这些 noise 跟 bias 的话，那这样的保险制度跟医院制度就不会存在啊。那我们是仍然是非常有信心的，就是说希望透过从快思慢想到 noise 这本书给我们的启发跟训练，让我们在各方面的判断上更进步啊，更符合这个我们想要的这个正确的方向去。